11月2日，有媒体拍摄到演员关悦携长女佟涵悦现身某商场购物的画面。照片中，当关悦母女俩在与商家销售人员攀谈时，佟涵悦摘掉口罩，罕见露出正面照。当天身穿白色套装、脚踩运动鞋的佟涵悦出落得亭亭玉立，身上有股港星的气质。媒体称其像年轻时的王祖贤模样，一双纤细笔直大长腿十分吸睛。许久未见，12岁的佟涵悦身高已赶上妈妈了，其五官长相遗传了爸爸佟大为，而身材则继承了妈妈关悦。对此，网友们纷纷留言赞叹道：“基因太优秀了，这个腿是真实存在的吗？好长呀！”